来，今天来教一个哈小东西哈，这个女生的脸和我们这个男生的脸怎么把它混合成一张脸？我把它混合完了之后哈，效果就是这样子。你看到的效果，你看我这样混合完，我把它打开了，好，把这个我已经把它变成一个群组，把它关掉，打开啊。其实这个地方我根本没有做什么太多的动作，也没有做什么突然混合的动作，其实只是做了几个简单的小的动作而已。我们来做，把它做给各位看哈。首先你把这个脸哦，先把它拆下来，好，这个范围不用很大了，小小的就可以了。好 ，close 起来 ，close 起来之后哈，把它，我这刚已经 copy 过一个，我们再重来一次，重新 copy 一个哈。按滑鼠右键拷贝图层，然后呢移动工具把它移动过来放在它脸上，那这个图比较小没关系，我们把它变形控制放大一点，按 Ctrl T、哦、你这 不透明度把它向下降一点、哦、才看得清楚你放到的位置对不对、哦、注意看的话它这个眼睛有一点点没有对着，我们稍微转一下，这样子大致上已经是差不多对齐了，我们再看一下，再对一下，以眼睛为准，先对眼睛。好，这边缘有一点多的地方 over 的地方把它擦掉，这边擦掉，然后现在做一个动作，就是这两个，其实你在混合任何两张照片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一个问题，就是它色温的问题，它有饱和度问题，还有一个匀度的问题。这是我上课再三讲的，这三个问题要先调整好。啊，第一个，我们先调整它的这个匀度的问题。啊，剪裁这是变朝下。好。那它的颜色，我觉得它颜色有皮肤有一点点偏白。好，我加，我不要用这个好了，用这再调深一点啊，好，然后呢，把这个边缘哈，我们尽量让它能够稍微擦除掉一点，擦除掉我流量可以降低，不用太大哈。其实这样已经几乎已经很完美了，没有太大的差异性。如果觉得你觉得这样还不够的话，没关系，再做另外一个动作 ，Ctrl Alt Shift E， 英文字母的 E， 然后呢，上面再加一层涂层，我这上面填满，填上 50% 的灰阶上去，要干嘛呢？好，我们先改成柔光的混合模式，因为它这边的颜色稍微转进来有点太快，又按转到明度比较高的地方，我们稍微加按一点点哈，不用很大，我们头放大一点，中间要注意哈，底刷要把尽量一画啊，流量降低哈，
这地方我们稍微变暗一点，你看哈、哦，变暗一点就会好一点。对，这样就可以把它融合完成哈。这样融合完成之后，我们把它变成一个群组。好，把它打开来看。好，那嘴唇这地方有一点不自然，其实也还好啊。它这个嘴角跟本来就是这样啊。如果说你觉得他嘴唇不自然的话，我们就在这边嘴角稍微再动一下，用弯曲，哦 ，OK， 好，好，这样大概就好可以完成了，各位可以试试看。但是其实哈，做这种图，有一些人他不是从这个地方去做了，他有些人他可能是从编辑里面有个自动混合的方式去做。我觉得那个方式哈，可能是让它产生一个，它人为产生啊，让它自动去产生哈这样的一个效果，有时候不见得是很好，它的效果有时候不见得很好，所以各位可以试试看哈，用那个方式做。我觉得其实对我来讲，我比较喜欢手动去做。手动做的话可能会比较精致一点，各位可以试试看。